这段视频拍摄于一架行进中的飞机上，乘客正试图拍摄另外一架飞机，可是在这个过程中却意外地拍摄到了不明闯入者。请各位仔细看，有发现什么吗？相信有很多朋友都并没有任何发现吧。让我们慢放画面再看一遍。这下大家应该都能清楚地看见，有一个碟状物以极不可思议的速度划过飞机的下方。这段视频是否让你深思，天空中到底还有多少东西是在以我们肉眼难以辨别的情况下出现着？这段视频拍摄于某处公路的旁边，视频拍摄者在驾驶汽车的途中突然发现了天空中的这个东西，于是赶紧停车抓拍。他一边拍摄一边大叫着，我的耶稣啊，显然非常震惊。各位看官，你们认为这真是飞碟吗？这段视频拍摄于今年的上半年，地点位于西班牙。一位天文爱好者正在野外用天文望远镜观察月球，各位看看他发现了什么。各位看官认为，月球上的这几架飞行器会是什么呢？拍摄者的一家正在进行长途旅行，眼前是美丽的夕阳天空，只不过拍摄者发现，在这天空之中竟然有个不和谐的黑点。当他把焦距拉近时，一个不规则形状的不明飞行物出现在了镜头中，这会是什么呢？这段视频就比较劲爆了，天空中的两个不同颜色的光点竟然合体了。难道外星科技真的到了如此难以想象的程度吗？本频道会每两天更新一次视频或者文章，如果你对超自然、神秘探险类视频或文章感兴趣，那么请务必关注本频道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精彩的视频和文章了。当然，如果你也有与本频道视频或文章内容类似的经历，并认为这些经历也可以出现在我的频道内容中，那本频道非常欢迎你的分享。你可以私信本频道，也可以将你想要分享的东西发送到本频道的邮箱。